你知道近100年来的飞机餐都发生了哪些变化吗？我敢保证，看完这期视频绝对能让你大开眼界。首先，我们回到1910年，虽然当时的机票只需5美元，但机舱环境却十分简陋，所以压根没有专门的烹饪设备，因此那时的乘客只能领到一份由三明治、水果和饼干组成的飞机餐。虽然整体餐食平平无奇，但兄弟二人却给出了极高评价。毕竟在那个年代能坐上飞机已是奇迹，还能有一顿方便携带、不易变质的食物，已经算得上是顶级待遇了。进入1920年代后，机票价格飙升到了60美元。虽然菜单上多了冷炸鸡、巧克力、热茶，但尴尬的是机舱内依旧无法提供加热服务，这就导致乘客只能在剧烈的颠簸中嚼着外皮湿软、肉质干柴的冷炸鸡。尽管比起1910年代简单的三明治要丰富许多，但这样的组合仍然显得有些奇特。据了解，当时航空公司提供食物的主要目的并非让乘客享受美味，而是用食物来分散他们对飞机噪音和颠簸的注意力。毕竟在那个飞行技术尚未成熟的时代，安全感远比口感更重要。紧接来到1940年代，此时机票价格来到了95美元。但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个时期的飞机上终于出现了加热设备，这就意味着乘客终于可以在万米高空中吃上一顿热饭了，而不再是冷食冲击。所以这个年代的飞机餐通常是一盘肉类、一小份玉米粒、半份土豆泥、一块饼干和一杯热茶。尽管受限于早期的冷冻技术，食材还谈不上极致的新鲜，但从冷食时代迈入热食时代本身就是一次巨大的进步，至少能让乘客们在云端之上吃上一口热饭。转眼时间来到1960年代，此时机票的价格来到了120美元。据了解，这个时期许多航空公司开始聘请专业厨师在飞机上烹饪美食，所以那时乘客就可以在万米高空享受牛排等高端餐食，体验丝毫不逊色于地面的高级餐厅。更有趣的是，当时的飞机餐标配里还包含了一支香烟。接着来到试吃环节，小哥二人率先拿起刀叉品尝牛排，切下一块送入口中，能清晰感受到肉质的鲜嫩多汁。相较于40年代的冷冻肉排，这份现制牛排的口感提升了不止一个档次，而搭配的芦笋和胡萝卜不仅丰富了整道菜的口感层次，也让营养均衡更上一层楼。最后一口松软的糕点配着醇厚的牛奶下肚，为这顿高空餐食画上了完美的句号。看小哥二人一脸满足的样子，就知道这顿餐食究竟有多香。不知屏幕前的你觉得如何呢？进入21世纪后，航空安全标准大幅提升，尤其是911事件发生后，机上安保措施变得更加严格。这一变革也连带推动飞机餐发生显著调整，为适配更严苛的安全要求，航空公司逐渐减少了对热食的依赖，摒弃了金属餐具，转而采用更加安全便捷的预包装食品，比如速食三明治、酸奶、饼干以及矿泉水。这样的搭配不仅减少了加热环节，也更契合现代人对健康饮食的需求。不过对于习惯了传统飞机餐的乘客而言，这种简约化的餐食变革或许略显简单，难免让人怀念昔日高空美食的精致与温度。